老公事业低谷，算命先生说只要我怀孕，他就能转运。我是性冷淡，老公为了让我怀孕，竟然把异性按摩师叫到家里帮我调理。他在一旁观摩学习，甚至还要一起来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跟张强结婚3年，夫妻生活一直都是按部就班，草草了事，毫无前戏，直接进入正题。短短几分钟就能交上公粮。如此枯燥无味、没有激情的生活令我心生厌倦，渐渐地对夫妻生活失去了兴致，肚子也一直没有动静。老公生意不顺，急需我怀孕为他转运。深夜，又一次的5分钟，张强大汗淋漓，气喘吁吁。我不耐烦地推搡着。大师说接好运能转运，老婆，你再坚持一下。我如一条死鱼一样。可是，我真是没有什么感觉。你弄得我好疼。张强愧疚地抱着我。对不起，是我技术不行。等我找个房事按摩师回来，指导指导我，也帮你找找感觉。我思想保守，现在老公竟然说要找陌生男人来帮我解决私生活问题，我真的是难以接受。但为了要孩子又无可奈何。第2天傍晚，张强让我准备好菜好酒，说是要带朋友回家。没想到张强嘴里说的朋友，竟然是个年轻帅哥。他看起来也就20出头的样子，1.8米的大高个，胳膊上全是腱子肉，相貌也是阳刚帅气，妥妥的网上说的小狼狗类型。帅哥一口一个嫂子的叫着我，不停地给我添酒，就连一向不让我喝酒的张强也哄着我全都干了。帅哥去厕所的功夫，张强凑近我的耳边，坏笑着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专业的按摩师小刘。你喝点，喝多了等会就不紧张了。我顿时愣住了，把酒杯放在桌子上，诧异地转头看着他。你动真格的。那咋了？不管是什么法子，只要能怀孕就行。等会小刘先帮你找找感觉，等你准备好了，就换我来跟你生孩子。他就是身体按摩师。你怕啥？我不确定地再次问他。真的？张强不耐烦地说，这不是废话吗？我难不成还能让自己戴绿帽子啊？酒过3巡，我的头已经昏昏沉沉，视线变得模糊，眼前开始重影。酒精果然麻痹了我，没了那种紧张忐忑的心情。张强将我抱到主卧，轻柔地帮我换上一件吊带睡衣。他亲吻我的额头。老婆，你别紧张，我就在旁边陪着你。为了宝宝，你加油。窗帘紧闭，灯光昏暗，点燃的催情香薰
让人心神荡漾。房间里充斥着暧昧的氛围。小刘穿着一条紧身四角裤，走到床边，那修长的腿离我仅仅几厘米，而张强就坐在床对面的沙发上，静静地看着我们。看着小刘的靠近，我只能羞愧地将头埋入枕头里，像个待宰羔羊似的静静地趴在床上。姐姐，你别紧张，放松，这样体验感会更好。听着小刘温和的声音，我只觉得裸露的后背一阵凉意。小刘的双手轻轻地执住我的左臂，食指温柔地揉捏着我手臂上的肉，为我的身体做放松。而此时的我心跳不断加快，内心更加惶恐起来。小刘的手指从我的左臂的肩头处开始按摩，而后缓慢地向下移动，手肘、下臂、手腕、手掌，最后再到我的手指，然后的手指再按刚才的相反方向又按摩了一遍。姐姐，你放松点，你越紧张，时间越久。察觉到我的身体有些僵硬，小刘轻声对我说道。听到他的话，我的脸愈加发烫，心里羞愧异常。我只得尽量克制住自己紧张的情绪。我扭头看着正坐在沙发上抽烟的张强。老公，要不你先出去等会？我实在没办法做到当着自己老公的面跟别的男人做这种事，心里别扭极了。张强漫不经心地吐了口烟。我得在这看着，学习什么手法和动作能让我老婆觉得舒服。怎么样激起你的兴趣？他甚至举起手机对着我拍了张照片。我怕自己太笨，记不住的话，我就录个视频，等以后慢慢练习。张强是铁了心要在旁边观摩。我闭上眼，不断尝试着深呼吸，以减轻自己的紧张。随着按摩的进行，一种不可言状的舒爽感觉从我的左臂一直传到大脑，并扩散到全身去。仅仅几分钟，我就体会到了以前从未有过舒坦。随着我的身体不断放松，肌肉和关节进入了柔和而松弛的状态，我的心也渐渐恢复了平静，更是不由得发出喟叹：好舒服啊！张强举起手机凑过来，喜欢刚刚那个动作。我微微点了点头。小刘刚刚那个再来一次。张强打开相机开始录像，对着小刘的手和我的身体拍近距离特写。这种拍摄方式似乎岛国人更擅长。我把头埋进枕头里，不让张强拍到我的脸，然后静静地享受。慢慢的，我想要得到更多，渴望着这双手带给我更多不一样的感觉。此刻，我的大脑已经慢慢变得膨胀、发热，脑皮层深处似乎有一团火焰开始在燃烧。姐姐，后背已经结束了，你翻一下身子，我们进行前面。我轻哼一声，算是回应。
自己缓缓地翻过身来。就在我有些飘飘然之际，我忽然感觉身前一凉。我睁开眼查看，原来是小刘褪下了我身上的睡衣。他耐心地向我解释，穿着衣服影响抹精油。如果说刚刚只是一个按摩，那现在的我已经衣不蔽体。我慌乱地捂住自己，一手扯过被子，盖在自己身上。可以了，不用继续了，你走吧。小刘的手停在半空中，为难地扭头看着张强。强哥，张强一把扯下我身上的被子。都是已婚妇女了，还扭扭捏捏的干什么？被张强一吼，我的眼泪在眼眶里打转，支支吾吾地说：“可是，小刘按摩一次2000，钱我已经花了，钱是不可能退的，你必须做完全套。”张强向下看了看，再说了，你这身子也还没准备好。小刘，赶紧的，你再加把劲。张强催促着，搞不好的话，我要给你差评。我只穿着一条白色的蕾丝内裤，而且这内裤是半透明的。现在的我岂不是相当于毫不遮挡地被陌生男人看见了？等等，我艰难地挣脱开大脑的混沌，用尽力气喊出2个字。小刘见我想起身，用微带责备的语气说道：“不要动好吗？请你配合一点。”同时用双手制止了我。张强从床头拿起水杯递给我：“老婆，喝点水缓缓，就不紧张了。”我端起水杯小口喝了2口。张强似乎并不满意，他拖住杯底，迫使我全部喝下。都喝了，补充点水分。喝下老公给的水，外加小刘的不断攻势下，我渐渐抵挡不住。我满眼期待地看着坐在床位的张强，迫不及待地催促着：“老公，我可以了，你来吧。”张强指了指自己的裤子：“老婆，对不起，是我无能，我还没准备好。”我看着他的平坦，焦急地询问：“那怎么办？”小刘的按摩没有停。张强坐到我身边，握住我的手：“老婆，大师说你怀孕，我就能转运，所以你只要能怀孕就行。”我瞪大眼睛，迟疑道：“你什么意思？”张强看向小刘，视线向下。小刘准备好了。张强的话像一道晴天霹雳，我的大脑瞬间清醒。你说什么？没有人会知道今天发生了什么。这个孩子就是我的孩子。老婆，你只要放心大胆地去享受就好了。张强从床头的抽屉里拿出我平日里用的眼罩，给我戴上。闭上眼，你身边的男人就是我。我的眼前一片漆黑，我能感受到有2个男人在我身边。按摩继续。我的脑袋再次被熊熊的火焰占据。隐约间，
我听见了关门的声音。我正想摘下眼罩，男人的唇忽然又贴在了我耳朵上，轻轻地吹了口气。姐姐，你老公走了，他把你交给我了，你可以尽情地享受了，不要拘束，大胆地要。我简直忘记了我的处境和立场，没有对按摩师的要求做出任何反对。我的脑袋里空空，已经失去了思考的能力，只想这样一直下去。我在心里默默地说服自己，这男人是张强，是我老公，放开自己，接纳他。小刘的脸上露出了成功的笑容，他已经能确定今晚这个内向的少妇将彻底臣服于他这个陌生男人。就在他想要进一步时，我脑袋瞬间萌生出一个问题：我为什么会乖乖地躺在这里任由摆布？和开始时一样，我的脑子里再次产生了纳闷以致退缩的想法。自己为什么要接受的按摩？为什么要穿着性感睡衣在陌生男人的面前？为什么要羞愧地在面前用被子掩住自己？在我内心深处，曾经不止一次地萌发出推开离开这里的想法。可是不知为什么，我却一直没能这样做。今天自己的确很奇怪，不但浑身发热，而且脑子里竟是些奇异的想法。到底是怎么了？难道说真的是要为了这个家，为了要个孩子，玷污自己吗？就在我纠结犹豫的时候，小刘因为我的不配合，一直没有进展。他轻抚我的后背，一边吹着热气，一边轻声说道：“姐，放松，我一定会让你要上孩子的。难道说张强逼我喝下的那杯水有问题？”隐约间，我发现了窗帘后有一个红点，正对着床的位置。我狠狠地掐了一把自己的大腿，使自己恢复一点理智，拼尽全力，双臂后撑坐起来，靠在床头。小刘已经急不可耐，他抓住我的脚踝往下拽，我用力一脚踢开他。你知不知道我们如果发生关系，后果是什么？你能承担得起吗？小刘红着眼。我不管后果是什么，我今天的任务就是跟你发生关系。2000块，值得你冒着强奸的风险？我心生怀疑，事情恐怕不仅仅是张强给我找异性按摩这么简单。小刘见我已经恢复理智，急了，他双手按住我的肩膀，将我抵住，不容我反抗。10万块值得，更何况你老公并不会告我，因为是他让我做的，而你也是自愿的。10万？呵，花高价让别人来睡自己的老婆，给自己戴绿帽子。张强不是生意不景气吗？如此大手笔，倒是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目的？我冷笑一声，不再抗拒，做出迎接的样子。不是想要钱吗？来吧。小刘见我态度转变，一刻不等的想要直接进入正题。
我伸手抚摸他的头发，漫不经心地说：“你知道我为什么这么值钱吗？”小刘愣了一下，不解地看我。啊？为什么？我抱住他的头，凑近他的脸，咬牙切齿地一字一句说道：“因为我有艾滋病啊，所以很值钱。”我伸手拍了拍他的脸：“弟弟，这钱你怕是有命挣没命花呀！”小刘吓得猛地推开我，连连后退，跌坐在床底。啊！张强没说呀，他只说要拍我和你上床的视频做证据。他可没告诉我你有艾滋病啊！艾滋？艾滋？给我多少钱我都不干。小刘手忙脚乱地穿衣服，看我好像看瘟疫一样。他套上裤子就往外跑。我隐约听见他在客厅里与张强争吵。我看着昏暗的房间，我的心渐渐归于平静。我仿佛听见了心碎的声音，心灰意冷，面如死灰。我怎么也想不到，我深爱的老公会对我算尽心机。这到底是为什么？难道仅仅是因为夫妻生活不和谐？两行眼泪不知觉地流下，顺着脖子向下，流在心窝上，痛彻心扉。我背对着门口，蜷缩在床上。客厅里的一切吵闹都与我无关。我好想躲，好想逃。张强气冲冲地闯进屋里，将我从床上拽起来。你怎么回事？2000块钱就这么打水漂了？我斜睨着张强，不作声。他已经不是我印象里疼爱我的老公了。现在的他面目狰狞，令人厌恶。你说你有艾滋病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想害死我是不是？我冷笑出声。哈，怕了？你怕死了？张强这么怕死，我干脆将错就错，吓死他好了。你应该谢谢我，要不是我有艾滋病，你那10万块钱恐怕已经进了小刘的兜里了。张强扭过头去，不再看我。你别听他胡说八道。啊？他什么也没说呀。我继续装傻。我心情不好，我想回娘家住一段时间。既然已经发现了猫腻，那我就跟他分开一段时间，观察一下到底怎么回事。张强毫不犹豫，立马拒绝。行，先分开一段时间，我也去检查一下身体。当晚，我简单收拾了一下行李箱，打了一辆出租车回家。司机大哥看着我状态不好，关怀道：“妹子，两口子吵架了。”我愣了一下，然后点点头。哎呀，小两口吵架很正常，别动不动就回娘家，让父母跟着上火。我那时候啊，也是经常吵架。我老婆老往家跑，结果有一次丈母娘急火攻心，心梗死了。从那时候，我老婆就跟我有隔阂了。后来，找了别的男人，
卷了家里的钱跑了。司机大哥一个人在絮絮叨叨，不断地叹气。我老公也出轨了，他刚刚还家暴我，逼我离婚。我撸起袖子，露出被小刘按出来的红痕。我忍不住哭出声。我只能回我妈家了，我真的没地方去了。司机大哥一个急刹停下车来。老子最恨打女人的男人。妹子，你应该找个那种专业抓小三的帮你搜集证据。离婚分财产。司机大哥的建议给我指出了一条路。对呀，我不能坐以待毙，我应该绝地反击，整死渣男。大哥，你有联系方式吗？大哥一拍胸脯，掏出手机翻找。你这就问对人了，我上次就是找的这家，办事效率很高。我扫了后座上加好友的二维码。大哥把私家侦探的名片推送给我。为了表示感激，我给司机大哥多赚了200车费。从那以后，连续半个月，私家侦探都实时向我汇报张强的位置，跟什么人做什么事，拍照拍视频。张强竟然每天晚上7点就到我大表姐于思的家中，一待就是2个小时。出来的时候都是春风满面。张强一直跟我说，因为 YQ 公司的景气，亏了不少。他每天都需要应酬跑客户到很晚，实际上是在外面养了个女人，去温柔乡里了。于思大我整整10岁，今年已经38岁，离婚多年，一直没有再婚。我本以为张强会出轨一个年轻漂亮的女大学生或者公司秘书，我怎么没想到他会找一个中年妇女，况且这个人还是我本家姐姐。我让私家侦探就继续跟踪，又是10天，依旧没有拍到他们同框的画面。他们根据我给的地址，装作送快递的上去敲门。明明狗男女都在里面，却也没人开门。张强足够小心谨慎，想要抓到证据真的很难。或许我们可以换个思路，蹲守这个小三。我看着私家侦探发来的消息，双眼放光。这或许是个法子。我立即把于思的照片给大哥发过去，赚了1万块钱。辛苦了，又是1个周的漫长等待。于思也没有出门。就在我快要放弃的时候，司机大哥发来一张于思抱着孩子出门的照片，孩子尚在襁褓中。于思也是捂得严严实实的，身边跟着一个保姆。那保姆不是别人，正是在我家干过几年的小时工。看样子应该是被张强安排过去的。所以，之前我还在家住的时候，保姆经常问我：今天什么安排？出不出门？美其名曰是想根据我的情况过来家里收拾卫生，实际上可能是一种变相的监视。如今我不在家住了，张强就直接把他安排到于思身边。
于斯现在的状态明显就是刚出月子，而他们坐着的车正是张强买给公司的公车。张强不光出轨找小三，还把孩子都生下来了，怪不得这么着急离婚，不惜高价给自己戴绿帽子，陷害我出轨。不得不说，于斯是有些本事在身上的。自从他离婚以后，他多次知三当三，被原配当街殴打也不是没有过，但人家从来没有空窗期，男人一个接着一个。现在能给张强生儿育女，看样子也是收了心。张强为了跟于斯结婚，给孩子上户口，着急离婚。我偏偏不能让他如愿。想离婚，没那么容易，不扒下来一层皮，不算完。私家侦探跟着他们的车来到了一家私立医院，医院里人来人往，没一会儿的功夫就跟丢了。去新生儿科找一下，应该在新生儿体检那里。我提醒道。我也赶紧换上衣服赶往医院。我从网上搜到新生儿出月子体检需要采血化验，而市立医院都是需要病患自己将采血管送到检验科，放在外面的架子上。那我就可以抓住这次机会。我乔装打扮，看起来跟我平日里的风格截然不同，戴着鸭舌帽和口罩，坐在检验科旁边的长椅上静静地等待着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保姆带着试管从远处走来，放到架子上就径直离开，直至保姆消失在走廊尽头。我才悄悄走过去，拿起试管，倒出一点血液进我的小试管里，然后又将其放回原位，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一样，完全不耽误于斯的孩子血液化验，也能让我去做 DNA。我急忙将张强的毛发和孩子的血液送到亲子检测机构进行化验。我花了高价选择了加急，3小时就能出结果。我坐在走廊上，双腿紧紧并拢，紧张的手心冒汗。我怕孩子是张强的，那我的丈夫和姐姐双双背叛了我。我又担心孩子不是张强的，那这么多日来的努力都是白费的。我的心中仿佛有一块石头压得我喘不过气来，那种沉重的感觉让我无法轻松地面对着未知的结果。短短的3个小时，仿佛度过了漫长的3年。我再也坐不住了，烦躁地在走廊里走来走去，难以安静下来。我在自助机前一遍又一遍地刷着条码，可始终没有报告可打印。韩悠悠，你的报告。一名护士带着一沓厚厚的文件向我走来。你看一下，你送来的2个样本确实为父子关系。我的眼泪顺势流下。此时我并不知道这到底是得到有力证据喜极而泣的泪水，还是确定丈夫和亲人的双重背叛悲痛的泪水。我看了一眼最后一页，然后将它们如数塞到包里，淡定地向护士点了点头道谢。
谢谢。辛苦了。护士回以微笑，转身离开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迈着沉稳的步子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走出医院。实际上，每一步犹如千斤重，每一步都不允许我回头。离婚是我从来没有想过的，但是既然已经到了这种地步，这日子自然是没法过。对于财产，对于金钱，我一向是无欲无求。可是张强一直对我隐瞒财产，甚至还想要陷害玷污我。那我必须以牙还牙。电话铃声响起，一个熟悉的声音从话筒里传来：“老婆，什么时候回家？”听着张强的假意关心，简直令人作呕。想让我回家继续搞我吗？我再也忍不住心中的怒火，直接回怼：“你有时间多去看看你的小老婆和刚出生的孩子，没事关心我干什么？又想找人强奸我？你真是饿了。”找了个40岁的大姐。电话那头的人半天没回声，也没有挂断。我对张强已经失去了所有的耐心。就在我想要挂断的时候，张强直接恬不知耻地将我激怒。3年了，你下不出一个蛋。我本就应该找个女人传宗接代，没逼你离婚已经很不错了。你别不知好歹。再说了，你有艾滋病。谁知道你平时都搞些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气得浑身颤抖。那我们就法庭上见吧。说话你得讲证据，口说无凭。你以为法官都是慈善家呀？我低头看着包里的亲子鉴定报告，挑衅道：“我们走着瞧吧。”很快就到了开庭那天。我和张强坐在对立面，相视一笑，充满挑衅的意味。张强立即就放出我和小刘在床上按摩的视频，画面里只有我和小刘2个人，并没有他，以此证明我和陌生男人乱搞，私生活混乱。而我却不紧不慢地放出当天我们3人在家里餐厅吃饭的画面和对话，推翻他的证据，来证明这个男人是在张强的授意下给我提供按摩服务。张强瞪大了双眼，指着大屏幕不可置信地说：“你竟然在家里按监控？你不是也装摄像头了？再说了，我监控是在客厅里的，为了看咱家狗。没想到最后用来防你了。”紧接着，我的律师就投放出最近2个月张强和于思出入公寓的视频，还有孩子的亲子鉴定。张强看着大屏幕，拍案而起：“胡说！造假！这都是假的，是真是假，法官自然有数。我方追加张强与于思长期共同居住，并育有1子，已经存在夫妻事实，构成重婚罪条件。我方提起诉讼。”张强的律师用力拽住正在发疯的张强，也是无奈地摇了摇头。张强考虑到重婚罪一旦成立就会判刑，
他主动提出把家里房子给我，再补偿给我300万。事已至此，我又怎么可能轻易满足？我张嘴要了600万，外加家里所有的不动产。看着张强狰狞的面容，他那龇牙咧嘴的样子，我心里别提多痛快了。这可能就是偷鸡不成蚀把米吧。如果不是他先来暗算我，我可能永远不会发现他的秘密。走出法院，张强的秘书急急忙忙赶过来，拉住张强：“张总，有点事要跟您说。”张强把自己的愤怒如数发泄在秘书身上。有屁快放！我停下脚步看着他们。张强更是来劲，大吼大叫，说个话磨磨唧唧的，能干就干，不能干就滚。张总，您的检验报告出来了，您确实感染了艾滋病。话音刚落，张强就向我冲过来。我的秘书一看形势不妙，立即挡在我面前：“你个臭婊子，害我感染艾滋病，我杀了你！”律师径直从公文包里拿出一份报告：“你说话注意点，你看清楚了我的当事人身体健康，你再这样，我们就要搞你诽谤了。”张强接过文件查看，不可置信地看着我，又回头看着秘书。秘书将报告拿过来：“张总，这是于小姐和孩子的检测报告。于小姐患有艾滋病，孩子暂时还没有，但是医生说要经常带孩子检查，以防万一。”张强愣在原地，嘴里一遍一遍叫着于思的名字。我忍不住拍手叫好。没想到啊，张总这是爆了个大雷呀！恭喜你！律师揽着我走出法院，嘱咐我不要跟疯子过多纠缠。我仰头看着晴朗无云的天空，发自内心的笑了。我自由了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